人对天地鬼神不尊敬，天地鬼神是众生不是佛菩萨，他们也有喜怒哀乐换一句话说，他欢喜的他会赞叹你，会帮助你他不欢喜的他会远离你，他不会帮助你人祈求天地鬼神的保佑帮助也是有条件的，不是无条件的，无条件的只有大乘佛法，诸佛菩萨帮助人是无条件的给诸位说，天地鬼神帮助人都是有条件的为什么呢？没有离开六道我们要懂得这个道理我们在佛法里佛教给我们对人对事对物天地鬼神包括在物里头物范围就大了物里头包括十法界人里头只概括一个法界人道对人对事对物都要恭敬道教叫人敬天地鬼神目的是去吉避凶祈求天地鬼神降福保佑大乘佛法里面叫我们一切恭敬你们在忏仪里面常常念到一心顶礼一切恭敬这些意思从哪里来的呢？从普贤行愿地愿来的礼敬诸佛佛法讲的意思深了讲的意思透彻虚空万象一切众生都是信德的流露恭敬是信德之扩充我们学佛终极的目标是要明心见性你不从这上认真修学明心见性就难了普贤十愿那是个方法是明心见性最基本的条件到普贤这一个阶段目的就是见性成佛大乘的阶段还止于菩萨的地位目标还没有定在圆满的佛果这个一般大乘希求的登地这个果位就是菩萨的十一地那果位在这个地方不是讲到究竟圆满的佛果但是普贤呢他的目标是究竟圆满的佛果那么换一句话是要用究竟圆满的信德
啊，才能够彰明究竟圆满的佛果。这道理在此地啊。人以食为天呐，啊，人养活这个生命最重要是饮食啊，啊，这个就是对于饮食的尊重，不可以放肆，不可以轻慢，培养自己的静心。能够尊敬天地万物，对天地万物你都能尊敬，对人你当然会尊敬，对人会尊敬，对于你的父母长辈你当然懂得尊敬，你就晓得古圣先贤教学宗旨意趣之所在，这个教学是好的，不要把它看作是迷信的啊！即使是迷信，它的效果非常殊胜啊，何况我们的智慧经验常识还没有达到，达到之后啊，才了解事实真相啊，圣贤所说的有道理，不是没有道理啊，很深的道理，很广的道理，要我们细心去体会，要落实，对自己的羞耻啊，我们讲功夫得力，自然就有效果啊。今天我们修行功夫不得力，原因在哪里？这看看都晓得了啊。所以我常讲了，我们都随顺感情，随顺情执，没有能够随顺佛菩萨的教诲，让我们的过失在此地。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